大家好，我是一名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娃存在的误区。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问的啊。最近气温低还很乾燥，小孩子没留神就感冒咳嗽了。我家娃前天早上起床就开始说喉咙痛、咳嗽，我心想这是不是天气乾燥上火了？每天都会叫娃多喝点水也没啥用，看娃这样子，我就给他烤个橘子让娃吃了，之后他就说舒服多了，下午就没有再听到咳嗽的声音，连看医生买药的钱都省了，还不用担心孩子抵抗力下降、体质差。烤橘子止咳药里，橘子药性温和，具有止咳的效果，而烤制的橘子，橘皮能迅速转化为陈皮，橘络又能消滞、止咳、化痰，对一些黏性咳嗽、咳痰具有极好的疗效。烤橘子具体做法：一、首先准备一个橘子，用一根筷子从中间穿过去。2、反复在火上烤，烤成外皮发焦就可以了，尽量不用煤气烤哦。3、然后将外面烤焦的皮去除，趁热直接吃就好了。这个方法我们老家好多小孩都在用，这个不仅能治感冒咳嗽，还可以帮助宝宝化痰，让宝宝吃饭更香。其实我是不建议经常带小孩打针吃药的，因为小孩子本来身体就很脆弱，对身体伤害是很大的，很多都是有激素的。现在呢，我现在也对一些常见病都有相对应调方，像石磨发烧呀、尿床呀、睡厥、踢背呀、不爱吃饭积食呀等等，400多个调方已经15岁以下儿童护理注意事项。同为父母深知其带小孩不易，不懂问哈。希望我今天的内容能够帮助到大家，也愿每位宝宝都能远离疾病的困扰，健健康康的成长。本文为原创作者谭杰，微信177084721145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。